本月一日，应采儿为老公陈小春生下一子，英文名 Jasper。 随后应采儿在微博中晒出陈小春与儿子的亲密合照，照片中陈小春小心翼翼地托住襁褓中的爱子，在额头线上深情一吻，场面令人感动。在一旁见证这一切的应采儿则拍下相片记录这一刻。刚刚当上新手爸爸的陈小春喜悦溢于言表，对儿子简直是爱不释手，自己连忙也发微博秀出儿子的私处照，旁边配上特效突出，并做出坏笑的表情。照片一出，网友们看到纷纷留言祝福，也有网友不忘调侃，这是标准的不雅照啊，小小年纪就给爸爸曝光了，他以后怎么见人。